请问吃甜的东西会使咳嗽更严重吗？很多人认为糖或者含糖的食物会导致身体发炎，糖真的会压低免疫系统或者导致身体容易发热吗？ OK， 好，吃甜的东西会不会使咳嗽更严重呢？它是不会的。但是呢，你吃比较有甜的东西的话，尤其是一些糖浆或者是很甜的东西的话，有的时候呢，它会让你的那个痰更加的你会感觉你的痰更加的稠密一点点，所以的话呢，你会感觉好像是说是咳嗽会更加的严重起来。但是呢，它会不会导致你会咳嗽这一些？它倒是不会的。所以呢，你如果说呢稍微甜一点点，你感觉舒服一点就好了。你如果说喜欢喝不甜的，那你就不要喝甜的，那就 OK 了。就是说呢，它都是你个人的随意就好了，舒服就好了。人在生病的时候都已经咳嗽了，还要那么讲究吗？ OK， 就不用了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是不是糖或者是含糖的食物呢会让身体发炎呢？这倒是不会的。OK， 就是说呢，很多的人都把糖把它给妖魔化了。其实呢，我们吃下去任何的东西，你吃下去的米饭，到最后都要变为是糖分的。OK， 因为我们的细胞，人类的细胞是靠糖分存活的。你的小孩子的脑部的细胞，唯一的它靠的就是糖。OK， 它没有糖分的话，它的脑细胞是没有办法再生，也没有办法成长的。所以不管你吃的是面条，你吃的是面包，你吃的是蔬菜，OK， 你吃的任何的一个碳水化合物，它都是变为是糖分的到你的身体里面。那么是什么是控制你的糖分的呢？控制你的糖分的是叫做纤维。所以我们不断的在说，你要多吃纤维。那有什么东西是对身体不好的呢？就比个例子来说，你的饮料如果是只有糖分，但是没有纤维，也没有任何的一个营养，那它是不值得的。 OK， 是不是说我今天我吃了糖就会得到糖尿病呢？并不是的。 OK， 而是肥胖它会导致糖尿病。意思就是说，如果说我今天拼了命喝一些饮料，OK， 然后这个饮料呢又没有营养，我们叫做空热量。那空热量的状况底下呢，我就得到的就是只有糖分而已。 OK， 那我得到的就是只有热量而已，那我会发胖。当我发胖的状况底下， OK， 那么我的身体就会发炎。 OK， 所以并不是糖分导致你的身体发炎，而是呢你胖了导致你的身体就会发炎了。 OK， 那么呢糖它不会降低你的抵抗能力，而是你发胖了，你的抵抗能力就会降低了。 OK， 糖本身呢，它是不是容易发热呢？它倒不是的。但是呢，我们人类呢，当我需要很快速的能量的时候呢，碳水化合物它能够很快速的给我能量的。 OK， 所以比个例子来说呢，如果说呢，我今天我要赛跑，我要短跑，我要有一些碳水化合物，那么它马上转化成糖，它就会马上给我能量的。所以其实我们把糖妖魔化是错误的。还有另外一个更加的严重，比较容易妖魔，应该要就是说大家要注重的，因为毕竟糖它所有的因素都并不是糖本身，而是因为糖导致了发胖。但是呢，它有一个隐藏的，那叫做脂肪。你可以反式脂肪，你可以各种各类脂肪，有很多的脂肪我们是吃不出来的。比个例子来说，你的菜里面呢加了一些油，你是吃不出来的。 OK， 所以它会导致你发胖。这个发胖绝对要比糖发胖的程度更加厉害。你毕竟呢，我加了1汤匙糖，你马上就吃得出来是甜蜜蜜的，对不对啊？你加了1汤匙油，你没有吃出来。所以的话呢，它其实是脂肪更加的严重，导致一个人发炎各方面的。OK， 而并不是糖。